路易，路易，啊，酸菜，你咋了？路易，路易，呵呵，咋的？我喊的时候你不答应了。路易，路易，从这进来，来，酸菜，来，回头，哎，对，上窗台，啊！今天天气好，上窗台，你看，上窗台去晒晒太阳，感受一下新鲜的空气。你看，对，宝宝姐已经在那坐台了，坐在啊！窗台上。路易过去干啥？拍马屁去了？咋了？咋了？咋了？哎呀，咬我干啥呀？这是果果，果果不上窗台呢，趴着。有。宝宝姐去了，宝宝，这个墩墩胖胖的小体型，路易跑那去窗台上晒着去了，闪闪，闪闪，婷婷也刚睡醒，从里面钻出来了，路易，你怎么下来了？哟，多惬意，在那一趴着。呀，嘿嘿嘿，小鹿又跑那。趴着去啦，香车配美男，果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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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是果果不？就是嘛，那喊你不过来，是果果，酸菜。你这酸菜洗脸，趴着洗。瞅这群公猫啊，偶像、大帅、胡英俊，小雷宝也从后面过来了，一群猛男、靓仔、帅哥、古惑仔。古惑仔是雷宝、胡英俊、菊宝那种的啊。路易要去找古惑仔们玩啊！哎呀，胖虎那是古惑仔的大佬，现在已经退居二线了，退到18线了。